大家好，我是公司金融总部的一名维修师啊。今天收到一把20多年前的长黄牙开始书，下面就看我们的一个维修过程吧。这是一把20多年前的檀木匠木梳，年代久远，已经缺了一小半。梳子医生已经提前给小木梳装上了一只，一起期待梳子医生的妙手回春吧。这把20多岁的小木梳终于痊愈啦！谢谢梳子医生，给他点个赞吧。